雨君，我好像是……他有孕了。我带你去梵音谷里休养。怎么了？没什么。哎，小白。怎么了，帝君？来，把这碗热汤水喝了。怎么有一股淡淡的血腥味？我用我的血帮你好好调理身子。你再睡一会儿，我很快就回来。今晚不用守夜，我会照看小白。是。帝君的嘴唇真好看。我也太幸福了吧！